娱乐各位全国投资朋友，大家早。好，不过我们看这一波军工股的涨势真的是有点跌破大家的眼镜，不是一日行情因为过去这7个交易日光是这个8033的雷虎就涨了2成以上了，7402的一期跟3416的荣成电，你都有提醒大家要注意那这一波呢，光是短短1个礼拜也都涨了15%到20%左右。6753的龙德造船今天的股价继续的垫高，短线也涨了大概快2成左右了。好，怎么看军工概念股？接下来还有钻石吗？我想在军工的部分，由于去年已经在上半年大涨一段之后，它沉寂的非常久。那资金现在在找寻的就是低档低位接，然后又具备有政策题材加持的。因为大家都看到了，政策加持的电力股、重电、华城都可以本比达到80倍，股价上看800块，它挑战台积电。所以军工这也是未来长线大家一定要去关注的。尤其军工里面最重要当然是无人机，所以我们从今年年初跟大家在提。7402的一期，当时才在70多块、80块，现在已经又来到了今天涨停板116块。那我们在礼拜一也特别跟大家在提到，跟无人机有新切入，而过去又是非常的绩优的公司是3416的荣成电礼拜一跟大家讲说在130几块，然后开始往上进行大涨来到今天又创了这个波段的一个高点，而且股价在这边继续往上攻压的过程里面，筹码是相对稳定那它在无人机的部分，最重要就是它切入到了所谓的这个无人机控制器你的无人机越多控制器需要就越多嘛。那同样的道理，这个还是可以出口到国外的。那股价在创高，我们再帮大家再找相同题材有军工位阶又低的。同时其实我看到今天盘面有一个族群又开始在进行转强就是机器人。那机器人这一段时间所罗门真的是变成所罗门王一直锁一直锁今天继续在创新高，真的追不下去。那我们去找自动化相关位阶比较低的，像蒙利今天也攻到大涨。那我再从这个部分里面再做一个结合，有军工有机器人，而且那位阶还相对低的，有一档公司代号6234的高桥，我想这档公司大家一定给大家特别留意。首先低价转机，然后有获利，那这个当然就是我们在选股票最好的一个选择嘛。它又价格便宜，大家容易上手，它又具备了一个转机性，有自动化，有军工。一提到高桥，大家就知道它就是专门在做这云豹装甲车的嘛。那它就是军工代表股很重要的个股。那去年其实有获利大多数军工股去年获利都一般，可是它去年就有获利，因为云豹装甲车的一个入账。那它的股价其实在现阶段整个军工里面相对低，位阶也是相对低，然后它今年继续有所谓的自动化，又有军工的题材，那我会认为大家可以在这边好好去做留意因为价格便宜，往上涨的空间就大。而整体族群性在军工今天看起来非常的整齐包括连这个所谓光纤陀螺仪的亚航都在涨。那有军工题材，又具备有自动化设备、机器人的题材的，我觉得大家可以特别留意到6234高桥。